们其实今天，如果你时间够的话，可以看讲义的这个最右下角这个，就是上面结尾的地方，我等一下都会稍微讲一下。然后如果时间不够的话，就是可以直接打单节。那我们只要编五层就好了。等一下呢，玻璃瓶呢就可以直接这样挂起来，然后不会很难，很简单，只要会打结就可以了。这样就可以水生植物，黄金葛、常春藤那个都可以水根，就直接插水里面，要长太多的那个。然后呢，今天有人贡献饮料，所以呢，我下次去买咖啡的时候呢，有人会说可不可以放这个？可以，那也可以放。然后只是我们把它那个绑，就是绑多层一点，线留多一点，然后它就可以。哎，我买咖啡，你看我的环保。对，而且是彩色麻绳的话，如果拿到彩色麻绳的就可以那个，这样也可以。好，那教怎么编呢？好，讲义呢，其实这边最上面就是它只是讲线，我都帮你们分好了，就是八条。那这样子八条，其实虽然是八条，可是它其实是就是总共要这样子变十六个，因为一半就是八条八条。好。中间就是第二个步骤，就是中间打一个结，我都帮你们打好了，因为我那个线我自己在分的时候，我怕你们会说，哎，这个有长有短，怎么两个用一样长？后面长短不用管，因为到最后我会稍微休齐就好了。然后就很简单，第三个步骤两条打一个结，两条打一个结，那结跟那个中间那个大结的距离呢，就是这样两公分。两公分，你可以稍微大概比一下，大概一节手指头吧，短短的手大概就两公分这样。然后你不用一次把它拉紧，因为我们把它编一层哈。等一下我会一边编，然后一边下去跟你们讲那个编的地方哈。然后稍微固定，稍微就是抓一下。然后呢，等一下那个怎么样让它很整齐？有没有？我刚刚给你们那个，你是不是觉得它编得很整齐？因为已经编800个了，所以可以编得很整齐。但是刚编一定会。我先把第一层编完哈，因为还有第二层的那个，这个很快，等一下你们就是，这只要会打结就可以了，因为呢不需要什么复杂的什么结哈，只要单结它就可以支撑得住，然后绑得很松也没关系，因为等一下呢我们就可以一起调整距离，编完一层了，这样就编完一层了，等一下哦。这样是不是变成八个结，对不对？然后如果你觉得说它好像感觉有没有平均，你就把它这样抓起来，然后这样修，把它稍微这样抓一下，它这样是不是就是整齐了？这样是不是感觉好像有的 1.5， 有的 1.8， 两个很乱，因为我们刚刚松松的结，所以现在把它这样有没有就比较整齐？好，下一层呢，我是习惯放在手边，如果不习惯的人也可以放在。上边第二层呢的部分呢，接下来刚刚是不是随便两条？那接下来呢，他就要找出来这一组跟这一组邻居各抓一条，他抓一条，这样子，然后一样再打结，再两公分再打结。哎，放在纸上我不会编，等一下，放在纸上我就放在平面就出现了怪怪的障碍了。好。一样哦，一样是两公分。为什么要只编两公分？因为假设你今天瓶子比较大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编这个洞就可以大一点。如果你今天瓶子很小，像什么小试管啊，你这样子试管刚好大小就掉出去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要看，比如说像它这个下面这么宽，我就可以洞可以大一点，这个就距离是两公分。如果你今天你的那个盆子很小，比如说那个小陶盆那种很小的话，你这个的距离，这个跟这个的距离。就要调短一点，就是大概 1.5 公分到1公分，就是每一条，这一条是不是跟它邻居，这两个编在一起的时候，这个距离就不能留太长，如果你要放这个小盆子的话，这样没问题，好，可以开始编啊，对，编五层，就看你的网子要多高，那原则上我们是编五层，这样这个可以编五层，然后我给你们的那个好像是六层。